嗨，我是柚子。今天我们来聊一聊伯父的这台876 Barista Express Impress。一直以来，如果有身边的朋友或者是粉丝问我说，柚子，我想买一台一体式的家用咖啡机，有没有可以推荐的？通常都会说，你可以去看看伯父。那作为伯父的老用户啊，8系列从870到878再到880，我基本全都用过。876是去年推出的一款新机型，我不是标题党啊，这台真的是我认为操作最简单、最适合新手的机器，没有之一。那本期视频没有任何的收费合作，纯粹是来分享一下这几个月我使用它的一些真实感受。左边是研磨系统，中间是萃取系统，右边是蒸汽系统。整个机器还是沿用了伯父祖传的设计哈，你会看见它的机型大部分都长成这个样子。那876的面板按键稍微会多一些哈，首先它依然保留了一个可视的压力表，在右边呢是单杯键、双杯键和电源键，同时你也可以自定义水量。最左边是研磨按键和这个压粉的一些指示灯啊，这部分非常有意思啊，一会儿我们细细给大家讲。那手柄呢依然是祖传的54毫米哈，那这一次伯父的接粉系统升级，就恰好解决了伯父这个54毫米的粉柄经常容易漏粉飞粉的问题啊。压完粉抽出来就不会有粉掉出来了。然后中间是冲煮头，右边是热水嘴以及可多项旋转的蒸汽棒、单孔蒸汽头。对于普通的小白而言哈，你调磨、布粉这些很繁琐而且充满变量的步骤哈，通常都是最让人头疼的。这台机器它最大的一个功能特点就是它的自动记忆磨粉系统以及内置的这个压粉系统。好，我们来讲看这个自动磨粉的记忆功能它有多厉害。那通常这台机器只需要花1到2次时间，就会记忆住你这只豆子的一个基本情况。比如说我这里使用的是之光式的浅水东露，那我使用到的是13格的刻度哈。那在我第一次进行装粉的时候呢，先磨粉提示你压粉，按照指示操作之后，它会提示你粉量还不够。于是呢，我继续磨粉压粉还是不够，那再继续重复磨粉压粉的步骤。那大概这样重复了3次，就达到了这个绿色的指示线，也就是说这个粉量是刚刚好的。OK， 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把粉饼取出来，直接进行萃取了。那第2次进行制作的时候呢，那机器就会自动帮你将粉填到绿色指示线对应的位置，所以相当于整个过程你是去掉了秤的。OK， 那么话说回来哈，实际上我们使用自动模式的时候，机器究竟会帮我们装入多少克咖啡粉呢？那我用同一只豆子尝试了3次哈，基本上每一次装粉进去的重量都是16.8克，可能是0.1左右的一个浮动，其实它是非常精确的。当然，不同的豆子使用到不同的研磨度，肯定得到的结果会有一些偏差哈。但如果在不改变豆子、不改变研磨度的情况下，最终萃取得到的结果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太多偏差的。其实最开始我拿到这台机器的时候，我真的是不是很喜欢的。像我这种平时一般都是使用传统的半自动咖啡机，所以一开始我就直接用了手动模式哈。结果就是我真的不建议你们使用手动模式，因为它的设计哈是当你在不压粉的情况下，不能直接拿出来布粉的，因为你这样一抽，这粉一定会洒出来，就意味着这个机器根本就不允许，比如说用布粉针去打散，或者是用布粉器去进行操作的这个步骤存在哈。就是在这个时候，我才突然意识到哈，这个机器它根本就不是为我这种咖啡的进阶爱好者或者是发烧友去设计的，但是它却非常非常适合那种第一次制作咖啡，或者是不想动脑就可以得到一杯好咖啡的人来使用。那果不其然啊，后来呢，我把这台机器借给我的几个朋友，从来没有做过意式咖啡的，可是在第一次使用这台机器的时候就已经学会了。2个人都不约而同的跟我说，我想买这台机器，它多少钱？那我们再来讲蒸汽系统哈，它的蒸汽系统呢，其实我觉得还是会让我稍稍有点失望，因为它还是沿用的870的蒸汽系统，不管是打发的速度也好，还是蒸汽的动力也好哈，都没有一个显著的提升。但是呢，它的好处也非常明显，就是对于新手来说，你有足够的时间去找到合适的角度进行打发，更加容易去学习如何打出一杯好的奶泡，它的容错率反而变得更高了。那说到这里，我猜大家应该会有几个小小的疑问啊。第一，这个机器它内置集成了这么多功能，那会不会牺牲萃取浓缩的品质呢？那实际上我这段时间自己喝下来，我觉得它能做出非常好的浓缩，所以我认为这个大家不用担心哈。第2个问题，可能会有朋友想问说，那既然这个机器简化到这个程度，那我为什么不直接买一个全自动呢？那虽然这台机器它给你省略了前面磨粉、布粉、填压的过程哈，但依然它保留了半自动咖啡机里非常重要的这个打奶和制作拉花的这个部分，而前面这个部分的优化呢，我觉得
觉得它是帮你减少了一些人为的因素干扰，可以帮助你得到更加稳定的浓缩品质。从某种角度上来说，它其实是一个非常聪明的设计。显而易见啊，这台机器就是适合那种第一次做咖啡的新手朋友们，或者是说你不想花时间去钻研参数、钻研粉水比，你就想简简单单喝到一杯好咖啡，我还可以享受一下学习打奶、制多拉花的乐趣。那这台机器就是非常非常适合你的一个选项。如果你是想在萃取的参数上啊，去学习、去精进、去研究不同变量对萃取浓缩的影响呢，那这台机器它并不适合你。好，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全部内容了。如果大家还有其他的问题，可以留言在评论区。最后记得给我点赞、转发、关注，我是柚子，我们下期视频见，拜拜。